奔驰 GL1、GLS 的大哥又想提升底盘舒适性和安全性，又不想在4公里店花大几万整备，这套整备方案可以直接抄作业了。就拿我身后这台奔驰 GL1 来说，前面2根空气减震，除了漏气以外，减震的机芯还伴随着漏油，这些残渣都已经掉落下来了，这些都是缓冲胶的。这个漏油就会导致你小车的底盘质感会下降。同时过减速带走烂路的时候，机芯还伴着异响。那么外面的人可能会告诉你，减震机芯可以修回去，很耐用。我很负责任告诉大家，这个减震机芯就是这根空气减震的核心，根本修不出来，就还原不到原厂的避震效果，最多只能达到原车的70%左右。同时前面的平衡感，你看叽叽喳喳的，过减速带没有响声才怪，必须一次性把它更换。还有前后的刹车碟。那么减震器我先来说，要还原原厂的舒适性，就一个标准，更换原厂的空气减震，别无选择。同时上下4根摆臂的话都有不同程度的胶套老化开裂，那么我们没有更换摆臂的胶套了，我直接更换代工品牌伦福德猫头鹰的摆臂总成。这个品牌不用我多介绍哈，为什么不更换胶套了？因为你更换3个胶套的价格接近于整根摆臂的总成，不如直接就上伦福德猫头鹰的摆臂。上摆臂也是哈，球头用了10多年，那么我们更换2个胶套的意义不大了，这个球头可能用到20万公里就会报废，不如一步到位。还有前面平衡杆胶哈，我不建议单独的更换，建议更换原厂的一体式的，它内部是打了铆钉的，这样子行驶起来的话，用个5年8年不是问题。而刹车碟的话，我们直接就上原厂的。刹车碟注意安装的时候不要产生磕碰，不然的话刹车可能出现抖动或异响的问题啊。刹车片一定要选择大的厂家进行购买，因为这些刹车片造假太多了。但是我在这里敢承诺，我们这里提供的配件，如果出现假货，假一赔10啊。如果有需要了解我们底盘整备的一些方案，把你的车型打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为你出专属方案。